多少橙子啊？够不够吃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彪哥。今天一大早就跟小啾出来超市这里买点水果回去。我负责推车了，小啾负责去买水果。Hello， 班晴，等一下带你去逛一下哈，带你出去屙尿尿。王雨晨，干嘛？晒衣服。晒衣服啊？哦，又王雨晨晒衣服啊，那么棒啊！好，去吧，晒衣服。等一下我们出去吃早餐了。帮你拿绳子来了，我带你去逛一下。绳子在哪里啊？哦，棒棒的。今天的天气很好哦。雨晨还在那晒衣服。走，喝水去。干妈已经回来了。热啊哈，看一下啊，喝水，喝水，喝水。你的水哪里去了？来，水在这里。现在准备出发跟王雨晨去报名打篮球，是不是王雨晨？你干嘛呢？对呀，就是半斤就在家里啦，他不能去，因为要去。里面很多人的，不能带半斤去了。半斤，你在家里玩哈？给你防身。对，帮你防身啊？那怎么防身？拿起来。你看半斤都笑你了，还给。遇到坏人就敲他的头是吧？也是我们关门的。我们走了，很快就回来。走。小球在前面跟邻居聊天。走了，我们一家4口带王雨晨去打篮球是吧？报名打篮球是吧？好了。这好了吗？你还想穿耐克啊？已经到了。羽毛球、篮球。这好近哦，羽毛球馆。拍一下，快点啊！快点啊！的羽毛球，学羽毛球的，先去看王雨晨打篮球了。走吧。这是篮球场。哇，这里比较闷的哈。
这里就很热哦。刚才带王佩琪看了他那个打羽毛球的场地，现在就回来了。现在到中午了，要开始煮饭吃了。今天就简单的煮个午餐嘛，炒个青菜、牛排，煎个牛排，还有炖一个猪肉汤就够了。然后那里还有一个鱼罐头，这里还有一个鱼罐头。今天中午就吃那么多了，鱼罐头等一下把它打开蒸热就行了。现在煮饭了。